困境，里面有任何的问题，按手在你的胸口上面，求神，你求神的恩典临到你的身上。我们一起同声开口来祷告，主啊，祝福在我们当中，奉主的名祝福每个弟兄姐妹，主啊，所有的需要，主啊，你来满足，主啊，满足我们的需要，主啊，你的家庭里的需要。祝福大家。